唐朝开妙玄，应身下凡思天然，中途有缘分，继往开来万八春。白杨逢运到现春，青红运极隐，阳光普照到德阳。万邦咸养运大同，家家佛光照，灵山如来净观招。无师指点路一条，千经万典有，未闻真经说因由。有缘名师会相求，开泰白杨运。佛经说破冯龙云，善治于子离苦轮。26十手一，武器招缘一骑飞。莲花座上会丹池，尊者本罗汉。丈六金身照世间，济人行事波依安。心明善男女，经文悟透莫迟疑。受师点化脱苦枝，学至中庸病。心诚把经奉佛名，一切灾殃化作尘。道大为天大，自尊自贵点灵台。应运开泰万象财，善智慧朗朗。立身行道内外公，理政市民天下通。古今谁无错，过误但改入善科。科成过后苦海淘，士农及公谷。至心常念福德高，阖家平安万事和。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脱苦轮，清晨前拜诵，消灾解厄离苦障。逢凶化吉定真祥，高喜诚心念。精明神经身不颠，万病解决孽不缠。念经心头正，驱邪除秽事安宁。不入前缘亨利贞，诵此活佛经，福慧双增长。诵此活佛经，子孙得安宁。诵念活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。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。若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。若为王化念，王灵得超生。若为妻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愈。全家老幼同声念，老幼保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96众园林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何保平安？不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确保耳却除邪，魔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福无边，老幼康安寿延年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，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普佛。此叩首，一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10叩首。恭诵济公活佛救世真经第2遍。济世群生照3000，公正无私可达天。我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千。
真经应运出，斋消解除大道尊。修身化世立功勋，八八圣贤记。佛圣先真发慈悲，德泽群生得光辉。东来紫气展，普渡三朝开妙玄。应身下凡施天然，中途有缘分，继往开来万八春。白杨逢运道现存，青红玉立极隐。阳光普照道德阳，万方咸雅运大同。家家佛光照，灵山如来净观招。无师指点路一条，千经万典有。未闻真经说因由，有缘灵师会相求。开泰白杨运，佛经说破朦胧云。善治玉子离苦轮，二六十手一。武器招缘一骑飞，莲花座上会丹池。尊者本罗汉，丈六金身照世间。济人显示波依安，心明善男女，经文悟透莫迟疑。受师点化脱苦知，学至中庸病。心诚把经奉佛名，一切灾殃化作尘。道大为天大，至尊至贵点灵台。应运开泰万象灾，善智慧朗朗。立身行道内外公，理正市民天下通。五经谁无错，过误但改善入科。入善科，科成过后苦海淘。自农及公谷，自心常念福德高。阖家平安万事和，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脱苦轮，心诚前拜诵。消灾解厄离苦障，从中化疾一定真祥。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。万病解却孽不缠，念经心头正。驱邪除秽事安宁，福禄前缘亨利增。诵此佛经，福慧双增长。诵此佛经，子孙得安宁。诵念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安平步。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。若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；若为王化念，亡灵得超生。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愈。全家老幼同声念，老幼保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96众园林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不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确保有却除邪魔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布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福无边，老幼康康寿延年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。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南古佛，持叩首，一叩，再叩三叩，四叩五叩，六叩七叩，八叩九叩，10叩首。
公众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好三圣。若在中原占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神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今在人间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徽上圣，莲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浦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滚圆古刹在中央。老母降下东天桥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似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娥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你拜，常时聪明智慧心。修经邪人别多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皆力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娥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金眼毫发显神通。折戟照旗遮日月，头顶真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身，周胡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10叩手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李国瑞。信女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回向于黄美玉前贤，回向于黄美玉前贤，恳叩祈求，恳叩祈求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愿黄美玉前贤，
往生西方弥勒净土。愿黄美玉前贤往生西方弥勒净土。回归老母怀抱。回归老母怀抱。愿生弥勒净土中。愿生弥勒净土中。莲开便见慈尊容。莲开便见慈尊容。既得不退无上道。即得不退无上道。再随菩萨下阎浮。再随菩萨下阎浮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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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点完诗领任各位前贤，今天后学学习导读到这边，谢谢大家，晚安。谢谢国瑞前贤导读，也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，还有各位前贤大德们一起诵经回向，晚安。晚安，很优秀的前贤，晚安。还有国瑞前贤，晚安，感恩各位点传师，晚安。各位前贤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领任们、副领任们，大家晚安。感恩护千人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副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杨前贤晚安，王前贤晚安。